感谢天恩师德。有的时候我们在闲聊当中，觉得好像一年一年的时间就在几句话里面就消弭于无形，其实也真的就是在不经心当中啊，岁月就流逝了，不知不觉皱纹就爬上我们的额头。可是对一个真修实学的人而言，时间的流逝不可怕，因为他每一步踏得很坚实。人的肉体的老化也没有什么好惊慌的，因为大自然界就已经告诉我们，尘住坏空，生老病死，它是再自然不过的一个轨道，每一个人都要经历。那只是在我们这一期的生命当中，我们为自己留下了什么，我们也给别人留下了什么，这才是我们要去省思的。如果往里面对自己，往外面对别人，我们都可以说我曾经努力过，或许努力的不够，但是我曾经在这条路上，修办的路上，我努力的调整我自己，我也想方设法的有能力与人结善缘的时候，从来不推拒那一份到来的机会。就算这一生修得不够圆满，做得不够尽善尽美，他也总是问心无愧。那一口气断了，何然而逝的时候，我们是可以很安然的去见我们的活佛恩师，去见我们已经归空的那些同修道伴。为什么？因为我们在残余的岁月里面没有留下任何的遗憾。所以在63章的时候，老子是不断地告诉我们，一般的人都不懂得防患于未然的一个道理，总是在事情发生以后才想要做亡羊补牢，后续的弥补的动作。我们在读圣人的经教里面，孔夫子不是说吗，圣心念于隐微，然后那是圣人之道，贤人是屈身物于昭著。假如我们在念头一萌生的时候，对于不好的念头，我立刻就连根把它净化掉，所谓的斩草除根，不让它有机会左右我们的四肢百骸，做出错误的行为，伤了自己也伤了别人。是这样子比较轻松，还是等我们的脾气毛病出来，错的话也说了，错的事也做了，然后已经形成了不良的影响，我们再来懊恼，我们再来捶胸顿足，我们再想方设法的要做弥补的动作。请问你，哪一个比较轻松，哪一个比较简单？显而易见的，在念头刚萌生的时候，未生恶令不生嘛，它是最快速的。可是在现实的情况当中，我们有这么一个远大的目标，也懂得方法，毕竟所谓的我们的积习都不是这一辈子把它定下来的，而是多生多劫再加上这一生的习染所造成的一个结果。所以即便我们懂得圣心念于隐微，是在念头上还未萌生的时候，当机立断斩草除根是上上之策，可是我们未必做得到。所以等而下之，也要求借由吾日三省吾身的时候，要做亡羊弥补的亡羊补牢的什么一个动作，也就是我错了，我能够知过，我能够改过，然后叮咛自己不要重蹈覆辙。其实在服务章里面就是告诉我们这些，再一次的强化13章讲的，如果你不能够防患于未然，那么你会得到的、面对的、得到的结果、面对的事物的繁杂跟困难，要远远大于什么？大于一开始你不懂得防患于未然的一个可贵啊！我们如果真的从念头上，那修道人强的一定是念头嘛，强调的是念头，你不从念头上去着手，那积习就变成我们的习惯的一种，习惯了，习之以常了，
要改都不好改，所以连讲话的语气呀、处理事情的态度，我们对人的尊重与否，那都跟我们的积习有关。看不起人呐、言语狂傲啊、态度轻散呐、这些都是积习，它严格来讲属于秉性的那一个区块，所以习性是比较好改，但是积习、脾气，它真的是要你不断的、不间断的透过道理的内化，一定要内化，用道理往里面看自己，就会减少我们犯错的一个机会啊。我们进入到经文，其安易持，其未兆易谋，其脆易判，其为易散。这四句话就是告诉我们，当一件事情刚刚产生征兆的时候，我们就立刻把这件事情，如果是不好的，我就把它那个念头完完全全给它净化掉，那你在修行的路上就轻松自在了。这是谈修身。那我们对外呢，今天讲我们教养孩子好了，因为我们是在家修，除了少数几位的话，多半的我们家业缠身啊，我们是真的家大业大。为什么？你看，你不但要管你自己的身心世界，你还要对你儿女的德性的成败要付出责任的。我小的时候就常听我父亲讲，三岁见八十，我们是认为不可思议的，三岁以前的孩子连记忆都不存在。我们说，你如果智慧越高，你在推思你的过去的童年，你会推得越久嘛，表示你的智慧很高的人。可是有的时候我们想想自己，连小学是怎么过的都糊里糊涂了，都忘记了。到我自己为人母的时候，我也不见得能够真的注意到这一点，尽管父亲有讲，所以我们在教养孩子有比较严苛一点，那也无非是基于一个望子成龙成凤的心态，还未必会发觉到你的学前教育对你耳后的成长有多大的影响。一直到像我上一堂课，我跟各位前贤讲的，我透过我的小孙子他的一个小动作，我打了他三次，他那个动作就不出现了。那我问你，他是个一岁的娃儿，你能够透过道理去引导他不要犯错吗？讲不通的。你只有透过一个实际上的带给他的一个教导，这个动作你再做，接下来就是你的大腿要留下一些印子的。三次他就再也不敢补了，要不然不知道从哪里学一直跟你补补补。我先生是善解，他是不是有什么东西要表达给我们，语言不足啊？我说就算他要表达，他也要用正确的管道，他就是不能补，尤其嘴巴里含着食物的时候绝对不可以。我就注意到了，真的那个习惯是三岁以前就要定验的，定验了，好像官司打到后面有没有开始决胜负了。请问我们在一路引导我们孩子的时候，我们有几个会注意到这么一个严肃的状态？有人会说你太严了。我们假如不是来自于很小的时候，我父亲对我们的教导很严格，我们跟长辈的那些措辞、那些口句、口气，当他不符合于晚辈对长辈的时候，我在高中都要被我父亲教训的。一句话的措辞、一个字用错了，我父亲就勃然大怒。也是因为他这样的言语教导，那今天我们在讲话的时候遣词用句，你没有刻意要去彰显自己的内在，他出来的东西就显得一些比较优美一点。我觉得这归功于我的父母，尤其我父亲的要求特严，他是有关系的，并不是来自于哦，我读了多少书，
像我们这种学历人，台湾最少有五分之四都有，那就是家教很严格。而我们现在人多半把家庭这个教育这个区块给它放掉，然后要求学校教育要担负起教养我们儿女的全部责任，但凡有一点疏失，我们就责怪到学校教育那个区块。这就是教育已经在根本的地方它出现了错误了。所以同样这个事情也如此，那我们在跟人对应的时候，你的态度不妥，言语不当，行为有错，你一定要等到别人把他的不满完全表现于外的时候，你才要警觉到，或者别人不表现，别人就是跟你不再保持一个联系的管道，你到那个时候才警觉啊，我是不是有问题？你觉得来得及吗？因为你未必那个时候别人还会给你一个善后的机会。特别我们在办道这个领域，讲的每一句话都要很小心的。言者无意，听者有心嘛，包括那个态度。我们跟人在应对的时候，我们的眼神，我们的口气，有一些道亲就是永远疏忽了，他的口气讲话不好听，他的态度总给人家感觉很不良善，所以别人就越来越跟他保持距离而不自觉。不是怕，是觉得莫可奈何，就放弃了。当别人都对我们放弃的时候，你认为修道这条路你还有修行所带来的快乐可言吗？所以这四句话就是告诉我们，其安一时，安就是还没有不好的事情发生的时候，我要维持原状是不是比较容易？我身体平常我就注意劳动养生，在摄取食物的时候我就比较注意病从口入这件事情，我不随便糟蹋自己的身体是比较容易，还是等我生了大病了，病入膏肓了，再来去解决这些医药的问题，哪一个比较轻松？显而易见的就是我在平时如果有养生有照顾身体，我就没有后面的后患无穷嘛。你吃了药吃补到这个地方，就伤到那么一个区块，抗生素的东西啊，它的药效是加倍的。你看我们再去服抗生素的时候，那个护士都会叮咛你一个周期一定要吃完，因为如果你不吃完它会产生抗药性，下一次你再要治疗这个病痛，那个药效剂量要加重的。你用药来治病来解决身体的健康，它不是治本之道啊，这个叫做其安一时啊。在家里面的人都各守本分各尽己责的时候，这个家庭的和乐显而易见，你不要有太多的人为的功夫在里面，家庭的运作就能上轨道。还是等到我们养不教父之过，夫妻之间常常有一些冲突，然后两个人同床异梦了，我在想方设法要去弥补两个人之间的关系，要跨越两代之前的鸿沟，哪一个比较容易？是不是？可是我们常常就是不惊觉，没有那个警觉之心，不精心的让自己依循着我们讲话的语气啊，或表达的一个方式啊，往往都要等到大的问题出来了，我们才觉得这样做不对的。然后你要一个一个的要去把自己说错的话做错的事情把它收回来，并不是每一个人都站在那边原封不动等你来收回这些话。那你跟这个人一个口气一个态度在种下的伤害，来世他还要什么？还要相逢，要把这个结给打开的，那我们又何必呢？所以未造一谋，等到气温开始低进入冬天了，还没有冰天雪地的时候，你要储存粮食就很容易嘛，谋就是谋虑嘛。你看那个小蜜蜂嗡嗡嗡飞到东来飞到西忙做工要储存冬粮，
他是在秋天储存冬粮，夏天储存冬粮，还是在严冬的时候大雪纷飞我才去勤做工啊？他要采花蜜，万物已经萧条啊，生机不在线啊，他去哪里采？连一个小动物他都知道要维持生命的一个延续，他在什么时节之前他要先做一个预防。那今天你我为万物之灵的人类，我们还有别于一般的世俗人，我们要走修行的路，你难道就不知道在修行这条路上亡羊补牢所要费的时间跟体力以及收的效果远远不及于你能够防患于未然？你可以不用驱生物，前提是你要做到慎心念与隐为啊。那我们为什么做不到慎心念与隐为？因为很简单，慎心念与隐为要去观察到自己的念头，能够让那个恶念在未萌生之前，我就警觉到它不是一个正念，我不让它萌生，或者恶念刚萌生还没有支配我的行为，我没有做错事之前，我就让那个恶念给它斩掉了，那需要长期的一个修养，那需要长时间的一个诚惶诚恐戒慎恐惧的心去看你自己，那远比我已经病入膏肓了，毛病一大堆了，他也其实他也来得很艰辛的，因为你看顾自己念头的那个密度精细度你要投入很多时间的，你不是只有念一个五字真言的，你在平常持戒的这个方面，在修道人的威仪这个区块，我们就开始要一步一步的极为小心谨慎的踏出去。即便念头能够平伏了，我还要透过义理的什么一个所谓的内照，问问自己刚刚那个错误的心念它是从我内心的无明哪一个区块萌生出来的，你才能够进行一个彻底净化的动作。所以未照一谋，照就是还没有征兆之前我就已经有详细的谋略防患于这件事情的发生。那你如果修身修得好呢，齐家治国平天下水到渠成。所以我们如果在于往里面内观的这个区块我们做得比较周详，犯的错能够减低，你的德性日增，重积德则无不克，无往而不利呀。所以奇脆易判，什么叫奇脆易判？这个都是形容，比如说我们结冰块，我们不是有冰箱有做冰块的机器吗？那个冷水放到冷冻库里面，刚开始结一层薄薄的冰的时候，你一拿出来是不是马上就化掉了，手一戳那一片薄冰就碎掉了，还是等你把它整个冰块结好了你再拿出来，你要等它化，要不要时间还要温度，你要用手指戳能够戳碎吗？恐怕你的骨头戳断了那个冰还是纹风不动。这是从各个角度告诉我们，其安其未照其脆其微，代表一个事情还没有扩展的层面影响大之前，你就开始进行一个防患的动作，这是告诉我们慎始啊。每一件事情开始的时候不要用一个散漫的态度去面对它，用一个严谨负责的精神去看待它，这个都是强调慎始。不要认为刚刚才开始怕什么，勿以恶小而为之嘛，积小恶成大过，勿以善小而不为，无数的小善就成为一个大善。好的你可以从小处不断的做，不好的你要从小处维系的地方就要去斩草除根。所以五维是代表什么？维跟征兆是一样的，一件事情刚萌生的时候还很容易做调整，你要立刻把它调整过来。当一个负面的东西还没有变成一个风气的时候，
在家庭，在我们自己个人身上，我们发现任由这件不正确的观念或者这个事情扩散下去，它所带来的伤害是超出我们想象之外，那叫无远佛界。那你是不是就有一个警觉心呢？了凡四训的全善、半善、阴善、阳善都是谈这个。圣人之所以对于道德的要求，对于对错善恶的评比的价值，跟你我凡夫的不一样，就在于圣人看的角度，还有一件事情的影响层面的多寡，他从这边去立论。而我们凡夫没有这么一个高深的谋略，我们看近不看远，看浅看不到深，所以我们往往就错失了先机了。你看教养孩子三岁见八十，夫妻之间对应的时候，如果一开始都能够彼此恭敬，他就何来这么多的离婚率呢？那人与人之间如果互相包容呢，也不会造成人际关系有这么多的一个冲突嘛。所以这些都是告诉我们防患于未然所带来的好处，也就是你可以事半，但是收到的效果是功倍，甚至百倍千倍于他的什么，他的一个好处啊。他说其安一词，其未兆一谋，放在我们修行就是一个念头，喜怒哀乐未发未知中，发而皆众结未知何。假如我们在念头一萌生就发觉它有过与不及，各位前贤，我立刻去做调整，就不会后患无穷了。所以孔夫子在儒家经典一直提到如临深渊，如履薄冰，我们在面对自己的念头的一个起伏的时候，有没有有这样子一个诚惶诚恐的心去面对，还是哎呀在那有要紧修瓜逮鸡，我就青菜公公。我碰过几次道亲讲话不负责任，小事把人家夸大了，别人讲的话只是很简单的一句话 OK 或者是 No， 就是这么简单，他偏偏有没有把他添油加醋加以渲染。阿难问释佛吉凶经里面释迦牟尼佛说得很清楚，修道人要引恶扬善，他人之恶如果你听到了入了耳了，嘴不能思，就如嘴不能说，就如同你不能够去呼唤你父亲跟母亲的名字一样，表示对别人所犯的错要有那种包容的一个态度，能够不说尚且不说，你怎么可以把它夸大呢？那他是不是有夸大，其实我也不知道，我只是他陈述的一个对象。但是旁边有人在现场听到，说不对呀，当天人家跟你讲话的时候我也在现场，人家不是这样说的呢，我就笑一笑，然后那个人继续讲啊，我说那他这个表达的方式是很正确呢，结果这一个渲染事情人就笑一笑了，哎呀我就是把它夸大一点而已。你看看我们在讲别人对于事情的一个表达，你的夸大是把人家的行为导向于恶的这个区块，你看那个居心叵测，修道人怎么会这样子？我们不修道，我们尚且恶未必说啊。我对我母亲对我婆婆最大的敬重就是从来不听我母亲讲她做媳妇那一段的艰辛岁月，从来没有听过我婆婆跟我讲她照顾她婆婆的那一段辛酸历史，从来不说，都是透过什么？透过邻居告诉我，这两位老人家没有求道以前负责做到这样子，求道以后他没有做任何改变，因为他身上就有这种维护口德的一个心态。那我们长期在义理的熏习之下，怎么还会有那么一个可恶的心态？不是常讲大事化小，小事化无吗？别的善我们要帮他，别人的善把它渲染一下，带动人家有学习的风气，这是居心是正的，还可以。别人没有这样恶，你把人家添油加醋
硬要把一个小白鸽染成一个乌鸦，然后说：“哎呀，我不过就是稍微夸大一点而已。”我就笑一笑，你道理就慢慢听吧。你喜欢夸大人家的过错，将来你就会发现别人也容不下你。如是因，招来如是果。所以听这么多的义理，反反复复往里面熏习，就是教我们一个念头要出动的时候，问问看：未生恶令不生，未生善令生，已生恶令除，已生善令增长。把那个念头转过来，这些都是透过我们修行，在入手的功夫的时候，我们到位了，抓住了一个准则了，那个叫做早福，早福未知重积德。越早体会出修道的要领，越早要求自己身口意的一个配合，那个德性就会越来越厚。重积德则无不克啊，无往不利。我们今天到现在三堂课，光这几句话我们讲了几次。所以吉凶祸福是在于起心动念没有严谨的一个约束，我们放纵了自己的心念，我们放纵了自己的行为，久而久之习惯成自然了，那积小恶成大恶，点点滴滴老天就会做一个什么，做一个统计，然后我们该去承受的果报没有任何一个人逃得掉。所以孔夫子讲嘛，他曾经在书上有解释过什么叫做戒慎恐惧。我们读中庸嘛，戒于情之所至，慎于欲之所起。我们对境会身心，当我们身心的时候会牵动我们的情绪，喜欢的有贪爱之意，不喜欢的有憎恶之情。所以当我们六根对应外面的花花世界，那根尘相触的那一刻，我们有没有很明明白白清清楚楚看到自己所有心念的一个萌生，还有萌生的过程的那个变化。阿罗汉的修为也是在这样子的累劫之下不断的严以律己，最后才能够有妙出了六道轮回啊。这些都是谈修道入手。那活佛恩师曾经在训文讲，他说：“值此末后，每个徒儿心念的转变，都可以决定我们个人九品莲台的身价。告别式的时候，都讲我们驾鹤西归，然后莲台高坐，不是每个人都有九品莲台呀、啊，不是每个人都能驾鹤西归呀、啊。他往下面掉的也大有人在呀、啊，否则地狱道的孽生欲从哪里出来的？”那是一个美化之词，那是别人对我们的一个祝贺。可是就其实我有没有做到，不是等我死了再来想，等我死了万事成定局，没有悔改的机会，要趁着我们还活着的时候，当我们看到有这样的一个告别式的排场，我们就问我自己，有一天也会有人在我的告别式上面写下这么好的一个祝福，但是我真的都能回去吗？啊，如果我没有把握，是因为我觉得我哪一个地方修行有欠圆满，不是说吗？活着最大的好处，最大的安慰就是有一口气在，我们还可以有改过迁善的机会啊。所以人如果能够谨慎于心念的一个起伏，就能够收束身心，断绝是非之口，断绝是非之心，那个话就不出来了，话都不出来了，那个行为就不会做。我们很容易一些东西叫做脱口而出啊。你看我们在跟人家讲电话对应的时候，嘴巴先开口，你未必有其他的肢体行为去表达，即便在电话这一头你有一些举手这所谓的比手画脚的动作，对方也未必看得到嘛。最直接接收的就是我们的言语，就
就是我们的口气，就是我们的措辞。而这些不好，犯了错不要打嘴巴，你把嘴巴缝上了也没用，因为是心念不够干净。所以为之于未有，治之于未乱。注意这边的为之跟治之，他的意思是说，如果你不能做到前面那四句话，那四句什么话呢？就是所谓的防患于未然。前面不是有讲吗？其安易驰，其未兆易谋，其脆易判，其危易散嘛。如果你不能做到前面的防患于未然，在事情刚萌生的时候，我们察觉到不对了，我们把它做一个修正，然后一定要等事情发生了，星星之火已经燎原了，我才开始做一个亡羊补牢的动作。这个叫做你为之于什么已有了，这是指当时的那些上位的国君。你不能在百姓一开始没起动乱之前，你就发现这个重税会让百姓民不聊生，当他生活困苦到极点，他一定要想办法脱离暴君的整治，这个所谓的管理嘛，他所产生的一个动作就是暴民。桀纣率民以暴，百姓以暴回之，叫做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嘛。所以当你要去严刑峻法，去修正百姓的一些错误，当你要苛征重税去搜刮百姓的民财，你就先想一想，历史上有多少的典故告诉我们，上位者如果不能修身以道，只是逞自己的私欲，眼前看似你拥有一些东西，终究敌不了排山倒海而来的民怨的一个沸腾，那最后你还是被推翻了、啊、那只是短暂游泳，短暂游泳以后还落得一个身败名裂，因为历史就立案了，你是一个昏君，是一个暴君。那我们修道也是这样子啊，不从心念去着手，甚至连我错了我都不承认，那还称作一个修行人吗？所以为之于未有，治之于未乱，是说你不在事情未发生之前就已经小心谨慎，而等到事情发生以后，才要透过很多严刑峻法去约束你的百姓，要循规蹈矩。当我们做了错事以后，我们却不改变自己的心念，我们只是头痛医头，脚痛医脚，那你修道要得到一个成功，它也不容易啊。所以永远都是在事情还没有进入到不可收拾，刚萌生一些不好征兆的时候，我们就去做调整。今年的冬天已经是暖冬了，大概要等到严冬到明年的元月了。我这样说是不应该的，因为对于四季的变化，我们应该顺应大自然的。可是如果以我个人的角度看，我觉得这样的一个暖冬，对于某一些贫困的人而言，他好过日子，因为我们有家，我们有衣，我们有食，你不知道流浪在外的辛苦。过去后学到外地参班，在凌晨回到新庄的经历很多次啊，无数次啊，十个舌头数不完。我不想劳动，我张兄接我，我都是从车站一步一步走回到新庄啊。有的时候有没有就会在车站里面待着，看天快亮了我才走出来。所以我看过很多次，在那些冬天的时候，在那个下大雨的时候，那个流浪汉蹲在墙角，蹲在那些那个桥墩下面的那种避寒的感觉。夏天比较好过，冬天比较难过。站在我的私心，我是希望暖冬，但是如果一个真正修道人面对大自然的变化，你什么都不要动心，没事就不要起心动念，你只能要求自己，如果天不照甲里甲子，你看到的是什么？看到就是人不照天理嘛。
你又回过头来，你徒动妄动心念没有益处，你不如告诉自己，面对这些的苦难的人，你现在能做的是什么？其实我们能做的力量，杯水车薪，微乎其微啊。可是你真正正本清源，以后可以发挥道用的，那是在于眼前的一小步，对于你的未来有绝对的影响。菩萨道的成就，都是一小步一小步堆砌而出了。所以合抱之木生于毫末，九层之台起于垒土，这一段就是再回过头来强化，没有防患于未然，后面所产生的劳形劳身费时的那种辛苦啊。合抱之木，一棵大树会长到要两个人才能够把它围起来，只要两个人围起来，你看起来很大，那不是还有比这个更大的吗？那个时候你要砍伐它很容易吗？你看它九层高台，我们不要看外面，你看我们戴德佛堂三层，这个三层是一夕之间就平地起高楼吗？不是，它是开始从打地基的时候一波击一波击的土挖出来，然后再一波击一波击的水泥填充进去，一块砖一块砖，一根钢筋一根钢筋把它堆砌造就出来的。你在打地基的时候，如果地基不稳，马上就把它拆除重建比较快，等你挨一个小偏，偏零点一不重要，结果盖十层楼到后面偏一公分了，那个就变成什么？变成危楼了。到那个时候你把它拆掉比较容易，还是从一开始打地基的时候，我就对于那些的一点点的差失，我都能够谨慎去对待，我都小心翼翼的去面对它，哪一个比较容易？那一颗的种子播下去，它就是一颗将来会长出一个有木来。你播了一个所谓的白菜的种子，你怎么能够期待它变成一个灌木，它变成一棵大树？它顶多肥料施肥的多，拖的时间久，它长的形体比较大，但是它永远不可能变成阿里山的神木，因为它的种子就有问题吗？所以你一开始发现有问题，你要不要把这个种子马上产生替换？哎呀，我播错了，我要种一棵杉木，我怎么把白菜的种子放进去了？我立刻把它拿出来换一颗种子，是不是容易？我的念头要一萌生，我知道错了，我就修念把它转过来。山不转路转，路不转人转，人不转你的心转嘛，你转心不就是转念吗？那很多后续要发生的一连串荒腔走掉的错误的行为，它在一开始就斩什么？就斩草除根了。所以千里之行始于足下，一开始不谨慎小心，一开始就踏错了方向，就偏了。你最后本来要往东，你可能走到东北东、东南东都有可能，而差之毫厘，失之于什么？失之于千里。所以踏每一步的时候都要非常的去关注自己的行为。其实后学自己现在在研究这些道理，坦白讲，因为过去在跟前贤分享心得的时候，就不是看一看就过去，读两句话就跟你们解释，每一次每一句都是自己一直在推敲，用很多古德的翻译去做一个印证，印证自己没有什么所思虑的方向没有错误啊。透过博学，透过审问，透过慎思，我就有能力辨别我的念头没有错，剩下就是笃行。因为在研读的时候这么认真，我研读经典是很认真的，所以后来在备课的时候它确确实实很轻松。你一个月三十天要我讲三十部不同的经典，我照样敢承担这个工作。为什么？因为你提的经典只要是曾经阅读过的，都已经花了很多的心思在里面，所以那个记忆力犹在，
而且你读的越来越多，不断的在慎思的过程里面去把它融会贯通。我不是强调我自己融会贯通，我是说因为在学习的时候就花了很多的时间，花了很多的精力在里面，它才有后面今天的轻松自在。一直到现在，后续一个礼拜分享的经典还有很多的不同，还不是闲闲在家没事做，要中庸，大圣起心论，阿难问世佛吉凶经，这些都是后学要读的。那还有时候别人会打电话来问一些其他的所谓的道理书里面的道义，你要等人家问你才翻书吗？所以从来我们花的时间你都没有白费，但是你的方法要正确。所以在这个区块上，我蛮佩服我们何素如何讲师，我们蚯蚓也是这样在研读，每一字每一句都仔细的斟酌。过去不懂得错解经典的一个可怕，就信口开河，你问我反正我想到什么我就说什么。现在是真的奉行知之为知之，不知为不知。假如一个问题真的跟我们的修行没有什么关系，你也找不到它的正确答案在哪里，你何必要吹毛求疵，就这一句话一直不放过呢？如果研究道理走到这样一个偏锋的状态，它不正确，那不叫做有疑必问呢，那个叫做走偏锋啊，它不是好事啊。所以违者败之，直者失之。什么意思？如果你不能够防患于未然，违者就是当事情一发不可收拾才来做一个亡羊补牢的动作。比如一开始上位者没有修身以道，搜刮百姓，陷百姓于水火水深火热当中，当民怨沸腾到极点了，我才用严刑峻法约束，我才用重兵压境，用武力来恐吓他们，这个叫做违者。那你最后得到结果一定失败。那直者失之呢，跟那个违者一样的意思，不能够在事情刚萌生的时候就警觉到他后面所带来的后患无穷，等到事情已经一发不可收拾了，我要执着怎么样去做，你后续所有的动作能够收效果就没有用。以我们现在对儿女的教养，我在以前的时候我就跟我先生提，我说养儿育女在学识的教育上面，小学五年级是一个关键，因为他从平面进入到三度空间，有所谓的体积嘛。小学四年级以前，那个每一个科目考四科考六科都考100分，你不要那么沾沾自喜啊，那没什么了不起，因为你去调出一般的前三名，那个几乎就是399跟400跟398的差异，有人疏忽吗？对不对？所以四年级以前的课业，你不要太认为你生了什么天才儿童啊，阮囝拢考400分，阮囝拢考200分，你不要把它当真。你不要认为我这个是酸葡萄心理，我家里那个女儿，她从小学一路开始就是这样子，都是满分。我从来没有一个沾沾自喜的心态，因为我发现关键点在小学五年级。所以当他小五之前他的课业赶不上别人，你就知道他的基础有问题，你就开始要去什么巩固他的基础啊，要开始引导他去学习。我的儿子我就是看到这一点，所以小四我就开始缩减他的余力时间，我就开始培养他的什么，他学习的一个态度，给他规定一堆课业，他都不承认。哎，我很用功。我说你忘记以前是怎么在约束你的。一路走来，他抱怨到国二的时候，他就跟后学讲，哎呀，发觉还是这样比较好。为什么？因为在同样一个社区里面，同样一个班级，
曾经在小学课业四年级以前站在他前面的人，到了五年级败相就显露，到了国一的时候，国一也要排全校的排名嘛，那个排名已经开始一落千丈。所以我们往往对于孩子些微的成功我们沾沾自喜，对于孩子有一些需要大人加以补强的地方我们完全就视而不见，你就造成了这个孩子在后面的学习他很辛苦的。所以我不喜欢打学生，不喜欢骂学生，除了他的天分之外，还有一点，孩子不懂事是我们大人在引导的过程有没有从他刚露出疲态的时候我们就开始要去灌输他一个正确的学习态度，那事后呢再去补习啊，再去打再去骂，那个叫做直者失之啊，违者败之啊。这是谈修道的观念，放在家庭放在对别人不都如是吗？那放在我们自己呢，强调的是信念的一个隐微的变化，我们看到了没有？根尘相遇的时候，但凡起心动念，你就要问那个念头是落在哪一个区块，毛一己的私利的那个叫做人心的作祟，然后你都再再处处动的念都会以大局为考量，那个叫做以身善令身长，你就可以让那个念头继续下去了，因为它会敦促我们的行为配合我们的念头去做出一些实际有益于别人的一个什么一个行为。所以圣人无为无败，这个无为是谈什么？就是为之于未然，事情没发生的时候他就已经在防患于未然，所以他就立于不败了嘛。他好的开始就是成功的一败啊。所以这个无为就不能够解释为真如的意思，而是在一开始的时候我就有一个动足机先的那种智慧告诉我自己，这件事情要从哪一个方向去着手才能够得到一个最大的成功。就像我们在引导别人，我们要再传输一些的修行的理念，当你站在台上发现别人都一个露出一个茫然的眼光的时候，就表示你的东西我拢听无，我很认真，但是我听不懂啊。你要回过头来，立刻去调整你讲经说法的方法，或者也可能一天很疲惫了，于是你要适度的加一些笑话去振奋人家的精神。这些不都是于，因为一开始就防患于未然，最后你的成果就是一定成功嘛？所以无执故无失，意思是一样的。所以这都强调圣人在处事的时候一开始就非常的小心，真的做到了好的开始踏出成功的一半。那多半的我们是怎样呢？后面就讲明知从事常积于成而败之，我们一般的老百姓刚开始的时候有雄心抱志啊，雄心抱负，有满大的那种规划跟谋略，我要怎么做怎么做，我当年要考高中，高中要考大学，老师叫我们黑板上都会讲倒数一百多天开始计划，到下学期就开始倒数了，然后我们就要拿那个月历纸做那个什么，做那个读书的计划表，一开始哇弄得很详密哦，今天历史读五页，地理读五页，十几本书有没有，每一个都编得密密麻麻，没有喘息的机会，礼拜六礼拜天也要读，结果有一天没读，第二天你就补不上去，因为你的时间太密了。那第二天也补不上去，要去补第一天的，那第三天又要补第二天的，就永远赶不上进度。最后就哎呀，干脆了，重新再来立计划表。每一个月花在你计划表的时间，都可以让你把一本历史给背熟了。那你何必立这个计划呢？所以到我自己在学佛以后，我念经一到五都念。礼拜六礼拜天我就不念，我也跟我先生讲不要念，为什么？因为礼拜六你有要回我公公那边要跟老人家寒暄，礼拜天要处理一些私人的事情，我礼拜六礼拜天都有课，我就不需要每一天都做，
那如果有哪一天有事没有做到，我可以在礼拜六礼拜天补上，那个计划的运作就没有问题。那如果整天闲闲没事做，你一到七一年365天都念都没有不好。后学的意思就是台湾话讲的那句假地弄化旺，太过于操之过急，给自己很大的压力，它不是正确的修行模式。正轨循着正轨就好。那一般人就是有没有计划一大堆，天天在变化，然后有一个好的开始，却因为坚持的心不够，好的开始没有得到坚持到底，所以就得半途而废了，叫长积于成而败之。积于成绩就是积极，我要靠近成功了，他就失败了。为什么？他没有坚持到底。所以修道要成功，诚心、恒心跟毅力这三者缺一不可。这是强调我们，你一定要在事情的源头上去琢磨，源头就是我们的心。王凤文言行录不是讲吗？人修道为什么到后面会着急会不耐烦？因为你心里对于真理的一个迫切的渴望跟你身体上的行为不能配合。什么意思？我们一般人就是在外向上，今天说错话打一打嘴巴，明天做错事然后懊恼一下忏悔一下，但是为什么说错做错从来没有进入一个深度的一个省思？出于什么样的念头，什么样的动机，我老是在面对这个人，面对这件事情，总是说错做错，把那个症结找出来，才能够斩草除根啊。或者永远在事项上去琢磨，就时间一久，我会觉得自己修这么久，怎么得不到那种法乐，那种法喜？那一急有没有？你修道就变成一个苦瓜脸了。汪凤言行录也有谈到这个区块啊，所以内跟外要齐头并进，掌控心念是很重要的。可是我们一般人做不到这一点，你最起码做到屈身五余招住。屈身五余招住是从第六识里面去下手，你在行为上面从我们的行为去做去着手，你行为去着手，不代表你就不就是代表你逆着自己人心的思维吗？人心叫我见到这个我讨厌的人，我要发发脾气，露出那个鄙夷的眼神，但是我的道理告诉我不可以这样做，所以尽管他发出了这样子一个错误的指令，我依循着修道人的戒律，强制按耐自己的心，不让人心的蠢动变成具体的行为，我就不用事后在那边懊恼跟忏悔。那这个人心发号施令一次不成功，你是不是就冲淡了他的影响力？所以屈身于招数看出表面上看好像是比较粗浅的，可是你把这个粗浅的行为做到了，不也等同于把阿赖耶识的无明给净化了吗？他下一次要透过无明发号施令，他左右我们的那个能力强度就相对减弱了。所以我们一般人朝着圣心念的目标去努力，但是最重要是眼前我是不是言不乱发事不忘形，做到这些没有？那如果天天要圣心念，可是天天说错做错，那我倒觉得你还不如回过头来去老老实实检点自己这一天，因为说出来的做出来的它总是历历在目嘛，要修正比较容易啊。所以慎终如始则无败事。圣人注意事情要有好的开始，也能坚持到底不半途而废，所以都能够把难事变成易事，就是成功在望。我们一般是有好的开始或者没有好的开始，有好的开始模仿圣人，但是因为欠缺毅力跟坚持半途而废了，你得不到好的结果。所以不但要慎始还是要慎终啊。老子唯恐跟你讲开始是很重要的，我们就一股脑着眼在事情未发生之前，那开始运作的过程
不要时时刻刻的仔细注意自己的起心动念吗？所以唯有始终如一，态度都是一样的，戒慎恐惧，我们成功的希望才远远比一般人要来得大。那对于修道人而言，是一定100%成功。所以圣人遇不遇，不贵难得之祸。什么叫遇不遇？圣人有妙，他想要的是世间人所不想要的。圣人要什么？生活比较简朴，不要有那么多的功名利禄的一个修饰。圣人要的是一颗的简单的心，跟心性无关的功名利禄他不在乎。所以圣人要的是世间人所不看重的，那叫遇不遇。所以我们就解出后面不贵难得之祸嘛，功名利禄是我们看重的。那我们如果要学圣人呢，至虚守静。至虚就是让心里面不起一念，不立一法，不受任何一丝的污染，时时刻刻保持一个清净心啊，这个叫做至虚守静。那就是用道德严以律己，宽以待人啊。好，学不学负众人之所过，圣人学一般人所不看重的学问。一般人学什么？学所谓的很多的技艺工巧，是为了什么？是为了借由这些学习谋求自己的功名利禄，在社会上扬眉吐气，扬名立万。所以过去读书人，很多人读书的态度是错的。不是有讲吗？十年寒窗无人问，一朝成名天下知。以寒窗苦读变成自己的一个晋升之阶，博取名利来维养这个色身，完全违背的圣人他所教给我们的什么学问的一个重点之所在。圣人留下这么多的经典，是教我们修天觉。你不要致力于后天的功名利禄的追求，当我们能够复信以后，那外面的好就会风起云涌，纷纷而至了。你看子思子，孔夫子的孙子，他也是家境很贫寒啊。那当时在那个朝代里面，有一些人知道孔夫子的德名，那个子思子的德名，也知道他是圣人之后，就会想要在衣食上面去给他接济。你不用去外面要求别人，别人会来主动帮助你，帮助我们呢、啊。所以圣人学大家所不学的东西，圣人学心性的东西，而我们世人追求的都是怎么样透过这个技术，这一门学问，让我能够得到别人所不能拥有的那些惊人傲人的财富啊。我们只想去管别人，却不知道你要管别人之前先把自己给管好。广告不是有一句话吗？你要刮别人的胡子以前先把自己的胡子刮干净吗？所以富就是免除。圣人能够学心性之学，虽然众人不学，圣人学。所以当他的心性圆明，他能复信了，他复信以后，他回过头来复众人之所过。圣人凡夫不学圣人之学，追求功名利禄，然后造作了一些错误，让自己的灵性沉沦。圣人自己复信后，再回过头来去帮助那些人，让他们能够迷途知返，这个叫做负众人之所过。所以这一段话就是谈到内圣跟外王要齐头并进啊。所以以辅万物之自然而不敢为啊。圣人透过自己的学习复明自己的本性，也不过就是把自己明白的做到的事情孝悌慈告诉别人，引导别人往这个方向去做。孝悌慈就是自信里面的爱人之德跟敬人之德，这两个是基本的德性。所以你在修行一段时间，为什么勇于舍弃身外之物？那就是你对人的爱，那种体恤之心到了什么样的程度。当有一天
你无我的时候，你什么东西都能给。那眼前我们只要逐步扩大自己的心量就好，也不需要强力为之，然后做完以后懊恼不已、心痛不已，这都不是正确的修行观念。所以圣人也不认为自己功在于什么这个世界啊，我不过把我懂的、我已经做的告诉大家，辅万物之自然。万物自然是什么？万物本然之性啊，有情众生、无情众生，源头都是来自于道嘛。所以对于无情的那些东西，我们要爱物、爱惜公物；对于有情的众生，行书体不书，不敢任意的肆虐或者加害于他，而不敢，我就是不敢胡作非为了。圣人不会胡作非为，然后帮助众生尽兴以后，众生也不敢胡作非为，都是透过自己这条路走过了，才能够引导别人，因为走过了路才有心得啊。所以这个讲完以后，服务章讲完了，那就进入到第65章，复信的人，他的信跟道合而为一了。道是什么？所谓的非常深奥，离形一下，圣人的德性达到极点的时候，那种影响力的一个广大，就是我们在65章里面，老子要透过玄德章来告诉我们的内容。这堂课到这里结束。